虎扑11月28日讯，里卡多·罗德里格斯的经纪人声称，这名 AC 米兰球员和桑德罗是意甲最优秀的边后卫，应该受到更多的尊重。作为2017年夏天李永红入驻红黑军团后签下的新援之一，瑞士国脚阿尔罗加芒之后就坐稳了主力左后卫的位置。而经纪人迪多梅尼科认为，罗德里格斯应该得到更多的尊重。我们不要忘了，米兰去年签下了11名新球员。经纪人告诉足球市场网，在任何一家世界级的俱乐部，新援需要时间去融入和适应新的比赛风格是很正常的，尤其这是意大利联赛，非常讲究战术性。但是我必须说，在我看来，里卡多立即适应并做出了贡献，通过他的表现帮助米兰取得了不错的成绩。上周日对阵拉齐奥，他作为第三名中后卫踢得很好。而首先，里卡多和桑德罗是意甲最优秀的边后卫，在意大利没有多少左后卫像他一样可以出任中后卫，他是欧洲为数不多控球在脚能够保持冷静处理任何球的球员之一。我认为他配得上更多的尊重，因为他是一名非常认真具备丰富的国际经验的球员。他参加了两届世界杯，在德甲踢了150场比赛，为米兰也踢了将近70场比赛。此外，职业生涯还打进了30球。这都是客观的数据，没有多少边后卫能够拥有这些统计数字。至于转会市场，我不喜欢谈论这个。确实，夏天有过一些兴趣，但里卡多留在了米兰，这已经足够了。他现在专注于这个赛季，今后我们会处理其他问题。